酒后口角当街上演全武行，有一名正姓男子在高雄新兴区的游艺场外骑楼遇到人就挑衅，演变成流血冲突。警方到场发现双方根本不认识，尽管互不提告，但还是被依涉违法送办。塑胶椅朝地上，黑衣男子疯狂攻击，这一幕让一旁民众通通看傻眼。哇，哎呀！毫不手软，当街上演全武行。原来稍早前被攻击的黑衣男子走在骑楼，见到人挡住就是不让，引发口角，接着一拳挥过去，冲突一触即发，扭打成一团，连椅子都拿出来砸了。警方获报，立即出动快打部队抵达现场。姑娘哥，哎，打人的被打的通通带回去，现场地上到处还残留碎片。目击者全程目睹，直呼双方在游艺场就已经结下梁子。忙着收拾残局，到底什么深仇大恨要打成这样？五号凌晨12点多，35岁郑姓男子几杯黄汤下肚，来到高雄新兴区一处游艺场，疑似在里面就和19岁黄姓男子有口角争执，没想到出来后还一度挑衅挡路加动手，惹得对方不满还手，找来陈姓友人助阵，进而演变流血冲突。挑衅的郑姓男子身体头部都有擦挫伤，尽管双方事后皆不提告，不过敢在街上动手互殴就必须付出代价，通通送办。另外在台南深夜同样传出打架事件。事发在5号凌晨，双方在中西区一处热炒店旁，疑似酒后争风吃醋才会引发冲突，将依刑法伤害罪及社会秩序法妨碍公众安宁来查办。画面曝光，警方现在也要查，毕竟大半夜就敢在路边动手互殴，实在大胆。记者高雄台南综合报道。